们有没有人在啊？救命啊！我觉得这怎么了？早上的时候，邵夫人让我陪她去洗衣房找东西，然后她让我把你穿过的袜子给洗了，放到了你的更衣室。啊！哎，少爷，少爷，别动，让我缓一下。他怎么能那么干呢？啊！少爷，少爷，你没事吧？要不我扶你上去？别动，让我一个人冷静一下。完了！西城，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都别动！叫医生，快！啊！不要叫医生，先把我翻过来。露露，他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我们家少爷他有洁癖，而且特别的严重。我记得小的时候，老夫人想要把少爷这个毛病给改了，可是用了好多的办法，都不管用。露露，去把那些袜子，还有袜子旁边的衣服都给我扔了。好的，少爷。顾西城，我已经算过了，你每天丢掉1双袜子，1个月30双，1年就是365双。你知不知道这是多大的一笔开销啊？这些钱呢，如果省下来，已经足够资助3个大学生全年的费用了。我倒是要看看，你顾少爷这个毛病，我改不改得过来？啊！天哪！露露，露露，怎么了？露露呢？露露啊，在下面忙啊。今天她怎么没给我袜子呀？我帮你拿上来了。拿。这个袜子我好像在哪儿见过啊？眼熟吧？这个是你前天穿过的那双啊。啊！不行，姐姐，拿走！不行，怕什么呢？不行，这个袜子别是我亲手帮你洗的，受不了，可干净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，但是千万别让我穿这个袜子。哎，赖赖临走之前可是说过了，他走之后家里什么事情都由我负责。不行，给我穿上。这些快来人看帮助！露，你们有没有人在啊？救命啊！我觉得这个项目的发展前景还是不错的，主要在于营销手段和营销策略。我们采用多模块化。顾总对这个项目有意见吗？没有意见。那顾总是对我有意见了。常总说的非常好，请继续。我认为顾总这种行为对我很不尊重。抱歉，刚才我的状况不是很好，现在可以继续了。继续。苏妍希，怎么这么着急呀？现在还不是着急的时候呢。贺锦熙，你，喂，永远都在挂我电话。我就算去找他，他也不会把检测报告给我呀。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散会吧。
顾总，我跟您汇报一下您下午要见的人吧。你觉得这双袜子我是扔了还是不扔啊？顾总，您扔了会怎么样？不扔会怎么样？扔了的话，我回家有可能会死；不扔的话，我现在就会死。那我觉得您为了接下来要面谈的人，还是扔了吧。我觉得你说的有道理，那我不扔了吧。顾总，您开心就好。后面有谁要见我？进来。少夫人，这是你让我洗的袜子，我该给它放在哪里啊？我来吧，我来。你进房吧。哎。王斌，啊，看简历，你工作经验还挺丰富啊。顾总过奖了。啊，今天有点特殊情况，我平时不是这样的。没事，顾总您开心就好。你跟常志成之间是什么关系？我跟他是大学同学。哦，你们是大学同学。那么他有没有告诉你，在这个公司里，我最讨厌他？他没跟我说过。哼，那么你回去问问他，他哪里来的自信，敢把自己的人推荐给我？顾总，您是不是有什么事儿误会了？误会？你不是常志成推荐过来的吗？是。那你是不是他的同学呢？是。那就没有误会啊。顾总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我虽然是常总推荐过来的，并且跟他是大学同学的关系，但是我跟他其实没有那么熟，因为我知道你们在招人，所以去联系了他，让他推荐我，仅此而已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而且我相信顾总，您肯定不是一个会把私人感情带到工作上的人，对不对？那么对不起，我让你失望了。我还就是一个把私人感情带到工作上来的人。喂，结果跟我说的一样吧？事情进行的还挺顺的，打算怎么办吗？没打算怎么办？老太婆现在不在国内，集团所有的理事明显的偏袒我这边。前段时间还要大肆裁员，搞得公司里面怨声载道。我这次叫你过来，只不过是想试试他。如果他真的接受了你，让你进了公司，事情反而棘手了。为什么棘手了？别看他表面吊儿郎当的，其实他心里清楚得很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如果他真的接受了你，那说明他对我就有了新的对策了。